台中市民66岁的翁姓妇人，就在清晨4点多骑机车载着回收品准备去变卖，没有想到呢，这纸盒回收品疑似和排气管接触，引发了火势。不但自己的机车烧了，还延烧路旁2辆轿车。这忙了一整晚，仅仅为了100多元的回收利润，这可能他非常重要的生活的一个收入，但是纸盒没有卖掉，就演变成了火烧车，现在恐怕面临是出估100万元的赔偿。26号清晨5点，台中南区国光路上竟然出现一团火球，猛烈大火窜烧，一旁路人赶快帮忙救火，小客车吓得赶快往后退。火烧车一发不可收拾，短短10分钟内，警消赶抵现场，但妇人骑的机车已经被烧成焦黑骨架。我转动车，我哪会知搁骑较头前一撮，就袂较严重。我转紧来动边啊看，啊，搁无两分钟就倒火去。监视器画面可以看到，摩托车起火，原本只有小小火光。妇人试图用脚踩熄火势，不过回收品重达20公斤，而且都是易燃的纸类，火势难以控制，结果延烧到停放路旁的2辆轿车。因为它可能它的后面的纸张的火载量太大。所以燃烧比较迅速，而且又靠得很近。那有声砰一声，然后我就赶快，怎么到车子旁边而已？我赶快下来看。那下来看的时候已经烧到你的车？看的时候已经烧到了，看的时候已经他们已经在打火了。银色轿车车头焦黑全毁，另一辆红色轿车稍微被波及。老妇人靠着变卖回收赚外快，现在自己的生财工具没了，还要负起赔偿责任。那可能在这个汽车的部分的话，妇人还需要跟这个车主的部分去协调该如何，就是该如何赔偿。那妇人她目前是有点惊慌。66岁妇人当时骑机车载着回收品要去变卖，没想到踩到半路，疑似是纸盒跟排气管接触引发火势。变卖纸盒仅仅100多元的利润，现在面临近100万元赔偿费，妇人还可能触犯公共危险罪。所幸整起案件没有造成人员伤亡。记者徐凯迪、谢宪宗、易尚元报道。